Hello， 大家早上好，起床了，衣服叠一下，然后呢去洗漱。在服务区呢还是比较方便的。带上我的洗漱包还有盆子去洗漱。外边的风特别大，昨天晚上这里的这个门就被吹得一响一响的。刚开始我还以为是我的车门在响，还吓我一跳。我没想到这边会有这么大的风。我把保温壶提过来了，这边虽然写的有热水，现在还没有开始供。洗好了，吹风机吹一下。外边风太大了，主要是吹一下会好一点。我今天完蛋了，我的床湿了这么大一坨，大家能看到吗？大家不要展开想象啊，这个是我把水倒在上边了。那会儿开门回来，外边风太大了，我为了挡纸巾嘛，因为差点被吹走了，然后杯子就碰倒了，就倒在床上面了，然后来不及，那个水就顺着这儿一直流到这个车门跟前。我用纸巾在床上吸了半天，然后把底下也擦了半天，还是这样子。我今天晚上不知道能不能干啊，我用吹风机吹一会儿吧。我就靠吹风机把它吹干了。我倒水的这一块已经被我吹的差不多干了，现在收拾床。大红已经开始脏了，这两天在跑高速，看一下胎压，之前前轮出现吃胎的问题，换了新胎也调节了，目前还没有看到磨损，继续观察吧。好了，出发了。